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的萝卜报告。我们试驾的主角呢，这一期就是身边的第三代哈弗 H 六，也是长城的柠檬平台啊推出的一款，我觉得最为重要的 SUV 车型了。虽然在最初的时候呢，缺少自动挡车型啊，仅仅只有手动挡可以提供选择啊，在各个方面表现的也都有啊需要进步的地方，但终归凭借这么多年一个先发的优势，以及后来不断的改进啊，不断的各种车型的迭代，到最后呢，收获了一个系列总销量大概在300万左右的一个好成绩啊。那么全新的哈弗 H 六，我们先从外观说起。其实你无论看它的前脸也好，还是看它的车尾也好，啊，包括前脸大家可以看到和现款的哈弗 H 六啊，或者富士威啊，或者是 FTX， 很多长城集团旗下的车型啊，都有明显的它的延续性和它的一个发展性啊。啊，并没有太多可说的，包括车尾的变化稍大一些啊，增加了一个贯穿式的尾灯。但我真正觉得全新的第三代哈弗 H 六，它的外观变化最大的地方，或者说是它的风格取向变化最大的地方，实际上啊，是在它的车身侧面，或者说是侧后方。大家可以过来看一下啊，这台车呀，大家可以看到它的 C 柱、D 柱，或者说是它的这个三角形的啊侧后窗啊，实际上相比以前的哈弗 H 六啊。如果大家有印象的话，曾经啊还会有一个哈弗 H 六运动版，然后才是现在的所谓的第二代哈弗 H 六整体的一个造型，它之间的造型变化是很明显的。以前的 H 六的所谓的运动版或者是老 H 六，它是比较居家，显得比较大气。但是新的 H 六，因为啊当时哈弗也推出了 H 七嘛，啊所以 H 六的整体风格就像这种偏紧凑啊偏运动这种外观去风格去设计了。而到了第三代的哈弗 H 六呢？它等于是又希望自己去回归一下啊，更加修长的一个形体。但虽然它的车长、它的轴距都有了啊一定的增长，大概增长在50毫米左右吧，50多毫米。可是其实它整体的车型的一个比例啊，变化并不是很大。那么如何去改变大家对它既有的印象？其实就是从这里车窗啊，包括啊它尾部的这些线条，如果是从啊我现在这个角度啊，也就是后45度去看，尤其的明显啊，有点这种所谓的小汉兰达或者一些啊中型 SUV 的啊这样的感觉。我觉得这一点也是能看出现在的 H 六啊，它相对于所谓的啊偏个性啊偏运动一点，它对于整个家族的销量和它的地位啊，让它现在必须要回归一个更加务实、更加大气、更加能够让更多人去接受的这样一种外形了。好，那么外形基本跟大家聊到这里啊，内饰部分我不做过多的解读，我只能说啊，它确实设计是相当不错的，整体的质感都做得相当好，包括储物的一个实用性也相当的不错。我觉得更重要的还是把这台车开起来，跟大家聊一聊今天我对它动态感受，以及我认为啊，长城凭借这个柠檬平台对于整车造车的理念一个明显的变化。现在呢，我就正式开始了全新第三代哈弗 H 六的动态驾驶体验了。首先，我觉得改进最大的一点是它的仪表盘，包括整个坐姿和人体工学的设计。因为老的 H 六一直到前段时间我试过的 VV 六，实际上总体来说，它们的很多结构都是非常相似的啊。会出现一个问题，就是以我喜好的坐姿，我希望座椅稍微低一点，然后往后挪一点，然后我的脚希望是啊膝盖角度是平一些，而不是垂直往下踩的情况下，它的方向盘的角度和啊方向盘离我的距离总是不对，这个问题一直就没有办法去解决。不是你的方向盘拉得不够长，要不然就是它底下的仪表会跟我的膝盖会碰上。当然我要强调的是，这跟我的坐姿和我的身高都有关系啊。可是也能看出来，就是老款的 H 六也好，或者说是第二代 H 六也好，整个的车系它都存在一个适应性不够广的问题。在全新的第三代 H 六上，这个问题得到了彻底的解决。现在我终于能以一个非常舒适的坐姿去开这台车了。这个细节也能看出来，他们在车体结构很多层面上，包括一个转向柱的角度啊，包括它前发动机舱和你的成员舱之间的一些布局都是有了明显的变化。
此外，从后悬的结构上来看，因为啊也是实话实说嘛，老款 H 六借鉴自老的 CRV 的一个底盘结构，包括后悬的形式，很多年都没有变过啊。但全新的 H 六，现在它整个底盘后悬形式全都产生了非常大的变化。关于这一点啊，在上午啊一个机场跑道上临时搭出来的啊蛇形绕桩啊，包括一些减速带的设置啊，也能看出它底盘的整个操控风格啊与之前的啊哈佛旗下的 H 六很多车型都有很大的变化。首先，它在啊蛇形绕桩的时候，虽然它的侧倾还是比较大啊，整体的还是一个偏软、后段偏舒适的取向，但是一是可控性相当高，二是它的 ESC 介入，虽然当时是因为还在下着雨啊，地面也比较湿滑，所以我们的车速不是很高啊，但其实车的姿态和侧向的 G 值左右的反复变化，如果是老的一些 VV7 啊，或者是啊一些老的 H6 的标定，很可能它的 ESC 会第一时间介入，然后把整个车辆的姿态直接拉直，然后断油减速，会非常非常影响你的操控的心情吧。但是全新的 H6 就没有出现这种情况，这是一点啊。其次是在过连续减速带的时候，它布置了一下，然后我们大概20公里、30公里各通过了一次，整体的底盘的过滤也做得比较的干脆，没有多余的余震，基本上是一个比较整的姿态就通过了。这一点比起一些同级别的竞争对手我觉得是有一些优势的，这个是可以看到它在底盘素质，也就是整车平台这些方面的一些进步。我也多说一句啊，目前我们的试驾车是顶配车型，但是两驱的顶配车型，我们能看到后排的地板，第二排的地板是一个纯平的姿态，它的油箱把我们传统意义上的一个传动轴该走的通道好像给完全挡住了。一开始我也以为全新 H6 和很多车企一样，就是不再提供所谓的传统意义的四驱车型，就是它可能会提供 P4 电机的这种 PHEV 四驱电四驱嘛，但是不会提供常规的汽油版有传动轴的四驱。但这一点也是后来询问了厂商的工作人员，他们说其实全新的 H6 的下半部分白车身或者说是车的我们现在脚底下这一部分吧，实际上是有好几个不同的版本的，有一些版本像是 PHEV 它预留的包括一些跟座椅包括它的一些可能刚才我说的后排地板中央的部位，它的凸起都是不一样的，都有相应的不同结构去优化来达到空间最好的一个利用率。这一点确实体现出柠檬平台的一定的灵活性吧。其实柠檬平台啊，它的全新的哈弗 H6 相比以前的老 H6 一个最重要的区别，我觉得也在于它的轻量化。老款 H6 因为本身出于一些安全性的冗余度考虑，再加上算是一些逆向借鉴之后，造成了很多它的零部件或者说它的部位做的都非常的粗壮横截面明显要比其他的同级别车型或者说是一些原型车都要做得更厚实，造成了车重一直以来都会有一个比较明显的劣势。但是全新的哈弗 H6 高配车型应该也就在1.5吨1.5吨左右吧，我忘了具体是多少了，大概1.55吨，这个数据对于一台4.65米左右的 SUV 车型来说，就是一个算是保持的很正常，跟 CRV 啊 CX5 啊都相差不多了。因为很多平台的这个白车身结构嘛，大体都是固定的，然后不同版本都要去强行适配，我觉得这一点上柠檬平台确实有它做的比较灵活的地方。这是关于它的底盘的一些感受啊。然后就是动力方面了，动力方面的感受 1.5T 一个全新的涡轮增压发动机加上第二代七速湿式双离合的变速箱，最大承受扭矩提升到了450牛米。匹配来说，首先相比以前的 H6， 以前 H6 我曾经说过它太过于注重所谓的平顺性，从而让整车的响应你会觉得有一些不够敏捷。我觉得这个问题在新 H6 上是没有的，像现在60公里巡航，无论是我现在全油门加速321走，好，这个非常的平顺，而且动力给的也很到位，而且动力的节奏也能给到，然后中等力度的一个算是中等力度踩踏动力踏板，这样响应也不错。不过在低速走停的时候有的时候你会松开油门然后再踩油门，你会感觉到离合松开以后再结合有一些顿感，在这方面它没有去刻意的像以前 H6 一样抹得非常非常的平，我觉得也是跟以前不太一样的地方。除了刚才说的走停的一些
啊，平均之外，有的时候比如现在低速起步20公里，我要马上跟着前车给油，它稍微迟缓一些加速了，然后有时候一松油，你会感觉它的油门还会有一定的迟滞性，就是动力还在给，但其实这个时候我的动力踏板已经松开了，会稍微的有一些感觉不跟脚。最后呢，我也简单说一下它的辅助驾驶系统，因为跟我之前试的 VV6 不一样，全新的哈弗 H6 采用的是 Mobileye Q4，还是一个相对来说比较先进的一个版本啊，是用的第三方的解决方案啊。啊，虽然现在也有2020年的 Q5 版本出来了，但是主流厂商用 Q5 的还非常非常的少，这是一个基于单目的视觉的解决方案，处理性能比起，我相信比起之前 VV6 的那套版本也要强很多。实际应用，还是因为今天条件有限，只是车队的行驶，而且实际上我们现在是在北京平谷这边的郊区嘛，也缺少这种红绿灯走停去考验它平顺度的这样的路况啊。能够感受到的，相比之前的 VV6 或者说是之前长城的一些自适应巡航系统，首先它的横向控制，也就是车道保持强了很多，基本达到了接近沃尔沃，稍微接近特斯拉差不多这样一个水准，一些比较大角度的匝道一开始也能完全跟住，只不过到后来角度真的太大了，可能你需要纠正一下，这个也是绝大多数车道保持目前的一个正常的水准。能看到它的对于旁边的车辆的识别准确度显然还是不如特斯拉，就是这个模拟车道系统的识别，但是比起大部分的传统厂商或者说以前自己对于虚线实线的认知啊，对于这种弯道啊，像前面有一个弯道，这个弯道这个弯挺大的了，果然还是它不行，这是我人过来的，人过来。然后刹停跟那前车刹停的平顺度做的也没有什么问题，只不过因为能够感觉出来它的这些动作刹停的动作不是用的电动助力刹车的一个主动控制而是用的类似于 ESC 系统 ESC 泵去控制，它会泵感比较明显，就是减速的时候你看现在我用脚减速，这个车是没有任何的异响啊，或者说是没有任何的你能感受到的声音的，但是如果是它的自适应巡航把车辆减速，你能听见尤其是快刹停的时候各种蹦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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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感受会略微的差一些总之呢，快速的给今天短暂的试驾做一个总结的话，因为今天还一直时不时的下着雨嘛，包括路面的湿滑程度啊，甚至会影响到一些路噪的判断，但是整体来说我觉得哈弗 H6 全新的第三代哈弗 H6 或者说是这个柠檬平台的车型它体现出了一些类似于合资车或者说是国外品牌这些传统大厂的一种成熟度，整体的风格它是更接近于那些合资的 SUV。 如何去理解我说的所谓风格更接近呢？因为一些自主 SUV 曾经应该怎么做，底盘尽可能的软，尽可能的舒适，隔音然后尽可能的堆料，甚至不惜于把车身的重量给坐上去，也要保证一个好的隔音好的舒适度，哪怕底盘很软没有什么运动性能也无所谓包括整个动力总成的标定也尽可能的柔缓平顺就好了但是全新的 H6它的这种风格相对来说我觉得就成熟也均衡了很多，其实它是在用户的各种诉求然后整体车型的设计方面我觉得重新进行了一个完完全全的重新的定位这个就是我对第三代柠檬平台的哈弗 H6 今天试驾下来最明显的一个感受了。好了，这期视频那么因为条件所限我觉得差不多到这里也可以了，之后最值得关注的就是车身进行了轻量化，以及它的发动机还有变速箱的效率它都有官方宣称非常非常高，那么曾经一度的自主品牌尤其是长城在油耗方面的表现会不会有一个明显的进步，我觉得会是下一步我们关注的一个重点吧。我们也看看之后有没有条件再拿一台车大概跑个200-300公里左右的油耗吧。这里也多说一句，实际上我们这边一般只要聊到油耗我们都会跑大概至少200-300公里，因为曾经包括我们在老东家100公里左右的油耗测试，其实它受到一些包括你的加油的油枪包括你的路程的一些限制它的误差相对来说是比较大的。好，那么本期试驾视频到此结束，谢谢大家。